两边都打开之后，可以把这个箱盖取下来。吊箱它的配件包括这个是饵料盘，这个是8重里面的小方盒，背带。3件套礼包里面的话包括炮台架、饵料架和渔夫架。这个是支架。选购的还包括伞架和背架。升降腿已经安装到吊箱上面，视频后面会有介绍。8里和9里不同点在于，8里是小方盒，9里是可调节工具层和线圈盒。3件套采用的是免打孔安装。收到的时候，因为这个底座上面有一个白色的保护膜，把它撕开就可以了。这个底座用的是不锈钢材质，撕开上面的保护膜就可以露出它的金属光泽。一般我们都是右手持杆的，所以说这边我们会先装一个炮台架。这个也是一样，把上面的保护膜撕开。装的时候往前面压一下，让它可以安装到位。这边装渔夫架。这个用的是360度可调节，只要把这个螺丝拧紧就可以了。最后装这个饵料架。饵料架是搭配这个饵料盘安装。